个就是给了李伯利，是不是专门过了卡？哦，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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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谢。我现在二楼那边有民众在拍摄，那我们的录音管理规则是说，会议的时候主席要把令规定外，不要听到主席说的，任何人不得在议场内。但是他不是在议场内，是旁听席。那不可能。开心，开心吧，开心吧。开会时间已到，请主席宣布开会。早上的会议现在开始。副县长、各位局处长、各位议员、各位媒体记者、女士先生，大家早。早。今天的会议议程是县政总执行。首先，我们请方务明议员执行，执行时间50分钟。大会主席，赖副秘书长。赖秘书长，还有我们的傅昆萁县长，以及严秘书长，花莲县政府科室主管，以媒体记者先进理事先生，还有本会的同仁，大家早。好。今天是我们花莲县议会18届第三次的定期大会，由本席第一位来做总咨询。我想首先要就教育。我们的昆萁县长前两天我们针对在媒体报道上面所提到的我们的苏花改要排除东澳段，我看到媒体报道我们县政府发出怒吼，一条安全回家的路是一个我们花莲县民最卑微的一个要求，我们花东是二等公民。我想今天还没有上任的交通部长，包括政务委员张景生两位都提出了环保的看法，然后要停建这一条我们花莲人的一个希望。我想过去在傅昆萁县长主政之下，那么针对这条道路可以说是带领着我们花莲县民要到台北去埋锅造饭，然后终于在环保署的相关单位我们的立主要开通之下，终于恢复了我们所谓的苏花改。其实我在这边要跟我们所有的大众来做这个探讨。如果说今天我们这些不管是贺部长、准部长，还是我们今天的张景生，如果他有孩子是在花莲县，他的孩子要开车到台北，或者从台北要开车回来，我相信我们所有做家长的都同样担任作为一个花莲县民的一个最卑微的这样的一个心声，我相信大家都在这个身上所发生的。我们自己的孩子要开车从花莲新城要到这个台北的时候，我们都会叮咛着你车都开较慢的哈，车子开到达台北的时候马上打个电话回家来，记得一定要打电话。在这个的同时，我们所有的家长们在这边都怀着一颗忐忑的心然后去担心自己的孩子在这个时候将近2.5个钟头的时间是不是已经安全到达台北，或者是从台北开车回来的时候，我们担心着只要你一出新城就打个电话报个平安吧。
我相信这是我们花莲县民所有家长的心声。今天，如果我们今天的贺准部长，包括我们的这个准政务委员啊，伊若有囡仔伫遮，伊都会感觉到啊。他如果有孩子的话，他一定感触到这条安全回家的路对花莲县民是多么的重要。我们今天，我们不是诅咒别人，我也希望今天准政府啊，在上任之后啊，能够以花莲县民将心比心啊，来看待这条道路。事实上，我们今天的国道五号道路，全台湾省所有的这些国道啊，都一号、二号、三号、四号、五号，包括它有多少线，只有独独花东没有国道，到苏澳它是中断的，到屏东的这个丰港到这边就是没有所谓的这个国道五号。那么今天我们好不容易催生一个苏花改，然后我们今天还没有上任的准政府啊，就已经要限制这条道路，因为环保的问题，情何以堪啊。我想我们今天啊，还好我们的傅昆萁县长他的夫人啊，徐正惠女士啊，那么是担任我们的立法委员，那么我们很希望他也帮我们发声。那么诚如我们县长所讲的，你要跟我们停建这条道路的话，我们花莲县民我们就跟他拼命，你拼命啊！我想我们会呼吁我们所有花莲县的乡亲啊，大家共同站在同一阵线。我也想借这个机会，是不是请傅昆萁县长啊，能够针对这个部分啊，来发表你的看法。另外，我们花东国道五号道路的高速公路什么时候要建？因为这个在102年的时候啊，我们行政院就已经责成我们国道工程局啊，要针对这里投入了1500万的一个规划建设费。我知道我们的徐正惠徐立伟在立法院，那么也主张这条花东高速公路啊，能够啊编入我们花东基金里面特别预算啊，来为我们花莲县民以及台东县民的一条安全的道路啊，给予我们一些花莲县民的一个尊严。那么因此啊，我是不是请傅昆萁县长啊来做一个答复？谢谢啊，潘富明潘议员啊，对于整个花莲的交通建设，提出相关的看法，跟关心。我想这个问题啊，这个已经是说实在老生常谈啦。为什么全国人民没有一个县市在担心他们对外联络交通的事情？只有花莲人永远啊，这个不只是卑微啊，就是在21世纪的今天，还要为这样的啊安全能够返乡的路啊，还持续的在烦恼。我想这一次，这个蔡英文总统啊，520的准总统，在还没有就职以前啊，已经状况百出。他这整体的内阁啊，可以说跟陈水扁先生时代啊，几乎是整套班底啊，啊重现江湖。而且我在这里要向潘议员啊，我们的大会，还有全县的乡亲来做报告。当时我们的苏花高所有的这些预算，在立法院正式通过，环评也通过，预算也通过，然后工程也发包。也顺利动土。之后，也就是在张景生先生，在我没有时间没有记错，应该是2008年的3月，就是政权民进党已经政党轮替在看守期间，由张景生先生做了一个决定，就是这个把苏花高正式把它取消掉了。
那这样的一个人可以在看守内阁期间做这样的一个事情，我时间没有记错的话应该是这样子。好，我们可以想见他对花莲的立场跟政策态度，这让我们是非常难过。我们也不晓得说蔡英文女士为什么还要用这样的人。当然当时的苏花糕，那贺陈旦先生是用各种方式跟角度，好，一些似是而非的一些看法来否定啊花莲人必须拥有安全回家的这样的一个权利，一直反对苏花糕的兴建。我想建筑各报章杂志媒体都有他这个清楚表达的这个意思。那俨然啊在过去啊陈水扁时代，他也不过是一个次长级的这样的一个人物。好，那现在反而啊在蔡英文总统任内啊要给他重用担任交通部长。我想这个无疑啊就已经表达说啊这个过去伤害花莲最深的这两位先生现在都位居高官要职。我们也看得出蔡政府对啊华东地区人民的基本态度已经显现出来。在这里我们还必须要来做探讨，就是说苏花改当时的时空背景是在几十个人罹难以后，全民台湾全民重视到花莲人必须拥有返乡的权利，安全回家的路。在那一阵子大家共同支持之下，蔡明宇通过，通过之后现在已经逐步的新建，在明年北段就要通车了。现在发生了几个问题，就是说改善道路，改善道路，改善道路本来就是一段一段去改善的，好，让整条危险道路能够做一个彻底的改善。危险道路当然是最危险的先优先来改善，但是在第一段优先的部分没有纳入的并不表示它不危险，而是最危险的优先改善，然后再逐步把整条啊这个苏花公路其实基本上都是危险道路，好，整条要做完。但是依照贺陈旦先生的说法，这个就让花莲人非常的痛苦。他说有合约的部分啊，有合约的部分啊，这个就应该啊没有办法做其他的这些改变，好，类似大致是这样的一个意思。好，所以那如果说啊今天因为潘议员啊你有提到这个非常非常对花东地区人民最大一个权益的一个事项，所以我必须要在这里用点时间说清楚。我们现在花莲的全民都被这些诈术，我再说一次，是诈术好在蒙蔽。有人出来讲说啊苏花改一定会新建，苏花改一定会新建是指哪一段会新建？是工程已发包的部分会新建，还是工程未发包的部分也会新建？这个就是诈术的关键点。苏花改善道路现在发包规划的部分并不是全线整条线，而是危险的部分最危险的路段先行改善。所以现在工程有合约已发包的部分也并没有全部规划发包预算完成，所以包括从国道五号衔接到苏花改在苏澳的这个部分现在并没有规划，也没有还没有规划完成，也还没有合约。再过来东澳到南澳段也是同样的情况，再过来和平到河中，河仁到大清水啊，大清水还有崇德这个路段，等于说还有五到六个路段是
在第一期的书法改里面并没有优先规划进去的，没有优先规划并不表示书法改就仅此做这些而已。书法改善道路叫书法改，而目前马政府他推动的是第一期，接着下来还有第二期，所以现在有人在说书法改不会停。那请问书法改不会停是哪一段不会停？第一段已经发包了，当然要做完。那第二段，好，第二段，啊，第二阶段还有五六个路段要来施作，东二到南二就其中之一。啊，国道五号到书法改的入口处这一段一定要衔接，所以我们简单的就是说，现在某些中央民调出来喊话，说啊一定会书法改不会停工，我们当然知道书法改当然不能停工，但是这个并不是告诉你书法改要全线把它做好，所以我想这个部分花莲人必须要觉醒，也不要玩这个文字的诈术，大家要脑，大家真的是要听明白，不要被这些言语的诈术，就像过去马总统，过去绿党要求马总统一定要收入进明减出，不然总统要下台，现在说还没有抵抗就说我们没有办法防止，这都是过去的诈术，现在一一现行。还有花东快的部分，其实这个东西根本就走五用，在马政府时代就已经做了评估，但是评估方式有很多种，完全用经济效益来看，这并不是唯一的准则。好，当时北回铁路也是没有效益的，但是今天北回铁路是台铁唯一赚钱的路段，所以啊，我想这个应该是以人道的精神来看这个事情。我想县长哈，您这样提哈，我只是要这边听听您对这个啊国道五号现在书法改的部分，那现在刚刚回答的也非常清楚，县民也听到了。我想在这里要讲的就是说，前几天我们行政这个立法院交通委员会啊，我们习正卫立委、还有萧美琴立委、郑宝清立委、郑天才立委四位啊，到我们南区，已经是末代的政府啊。我们陈建仪陈部长到这边来参与，但是最起码看到他们的整个延续性啊，其实我也要借这个机会哈，跟我们县长来互相探讨，也请习立委再继续的追这件事情。事实上，我当天我也很严厉的指责，不管是你今天的这个东部铁路工程改善局也好，或者是现在的这个国道五号道路，我想萧美琴萧立委那天也讲了，这条道路也是花莲人一个很卑微的一个要求，这样都是一个整体性的问题。那今天如果说像县长刚刚这样讲的，如果是因为选举，现在已经准执政，也已经要执政了，如果说这些民意代表不能够站在花莲县民的这个立场去发声的话，我想我们也会唾弃他。所以说县长哈，是不是我在这边因为时间的关系啊，您这样的回答啊，我能够接受，但是哪一天你要带着我们再去拼命的时候，本席啊一定会动员我们南区的乡亲啊跟着你一起上街头，好不好？这最卑微的一个要求，当然即便是在花莲县内啊，这相关的政治团体也会对我个人或者是对花莲人还会使出很多的诈术，好，来迷惑我的相关的本席，甚至我站在这里也会因为花东快而被骂，好，因为啊，我想民众就把眼睛睁大，看他们到底想把花莲怎么样。好，谢谢。个人的荣辱不重要。好，谢谢哈。我想这是我们站在花莲中南区一个最卑微的一个啊，这个乡亲的声音、啊，去年那边传达而已。抵今年1月16号以前，所有绿营的参选人都讲得很清楚。点南区要有平安的路，要有啊这个便捷的路网，啊，还有蔡英文女士准总统的承诺，
那大家且拭目以待，不要在这个议会殿堂上先来侮辱这个事情。好，谢谢我们副会长县长的答复，那您请回哈。那么事实上哈，本席是经常性的在台九线上，那么往返有时候甚至一个礼拜啊，往返是来回的趟数啊，大概接近这个八趟，也就是来回四天的时间了。其实开车开在台九线上，自己开车却发现到我们很多的台九线现在的拓宽工程哈。我想我在工作汇报的时候啊，特别请这个建设处哈能够出来一下哈，啊，包括我们的农业处哈。现在我们台九线的这个耗资统计哈，这是由我们建设处这边提供的，三社的耗资啊，也就是红绿灯的耗资啊，花莲县台九线上啊，总共有268处。那么尤其多的部分啊，是我们从花莲这边往南下的话，也就是台九线上最多的路段啊，我大概整理了一下资料，看了一下哈。那么顺便也告诉我们的乡亲呢，光是我们的寿丰段哈，总共啊，短短的15公里啊，会有30处的红绿灯。在接下来，我们这个凤林段啊，16公里啊，总共有23处的红绿灯哈。再接下来就是万荣乡，15公里啊，有13处，就是这个红绿灯啊。再接下来就是我们光复段啊，有公里，有12处。算一算，我从我家开始算到这边呢、啊，超过100盏的这个三色的这个灯啊。我今天要讲这个，就是来对照一下我们现在的台九线拓宽工程啊，能不能真正的使我们用路人的这样的一个安全平安的路啊。告诉各位啊，我们花东线上大家说是骑脚踏车的天堂，但是啊，事实不然，因为我们每一次开车子，尤其是像古鹤山，当脚踏车队在转弯的时候，它的并排，我告诉你啊，我们开车的人啊，几乎是一定要超过中线以外，否则你不知道他在大转弯的时候啊，这个脚踏车万一发生事情，或者他们两个发生擦撞的时候，后面的车子追撞上去，这个都是非常危险的。其实我要告诉我们现在骑脚踏车的，你在台九线上啊，骑脚踏车还真的要注意一点，可能要选择193线等类似的这样的道路啊，可能会比较安全一点。因为我知道骑脚踏车的，我有很多社团到我们南区来的时候，他们很希望吸收到我们这边新鲜的空气啊，所以选择在花东线上。但是这条道路是完全不安全的，这么多的路灯，光是开车从义里到我们议会啊，我告诉各位啊，最少要110分钟啊，才能够遵照行车的速度啊。因为每只要50个路灯是红绿灯，你停车再开啊，都将近要花30秒的时间到1分钟。这样的话，你开车的时间怎么会快呢？那么当然，如果说有人要闯红灯的话，这个都造成我们路人的一个危机。因此，我刚刚讲的我们这个花东快速道路啊，我们建设处这边也提供了相关的资料。现在我们台九线上253K 到268K 啊，现在有2个路段在施工。为什么请处长你来？你们去年又有参加一个保护路树的这个会议啊。那我们处长这边当时是我们林佑智科长哈，因为现在他已经坐醒了哈，这个路树要移植，现在是移到哪里？处长，大会主席，我们赖议长哈，那还有赖秘书长，还有我们的潘议员哈，首先先答复我们潘议员所问的这个台九线的这个树啊，现在目前是种到我们马太安溪。在那个第九河川局啊，它这个上游哦，它这个防汛道路的旁边哈、哦，现在目前种在那个地区块，哎，现在那些树啊是
就定植在那个区那个地方。我想啊，这个移树哈是去年的事情了。我在这边跟处长哈来互相探讨，就是你明知道去年就已经知道这个公路局要发包这个工程了，在我们光复这一段哈，几乎种了非常多，都已经超过十年以上的路树、景观树。那么你现在为了要拓宽这个四线道啊，然后把这些树都要移开，我是不是请建设处跟我们农发处这边哈两个单位啊？应该早早要跟我们台九，这个我们工程处啊，那么取得联系，你们也开会啦，委员也开会啦，希望你能够把这个存活率，你移植的时候能够让它存活率高一点。现在所有的193线啊，有非常多，我过去曾经在大会总咨询的时候也讲，把这些路树哈能够补植，讲了多久了？我上任县议员已经有将近11年的时间了。没有人做啊，那么今天我再一次的提醒你们，希望把这些路树哈、已经成树，树的这个直径呢、都有10公分、有15公分，甚至更大的都有100公分以上的。那你们移植应该要编列相关的经费，现在工程树有编列相关的工程移植的费用大概3000万啊，那你们为什么不把好好的想一想，为我们花莲县这些树木啊，早早的。先行发包，然后在我们193线来补植。我想是不是请这个大会这边哈、来把那个图面哈、我给你们看一张图画、这就是我们乐德公路哈、这个193线乐和到德武这一段是德武的哈、下一张，这中间啊有很多空位哈、我的意思啊，大家要在这边行驶。这个骑脚踏车的时候，他们就是选择这样的一个地点。他说：“哇，你们义里真的好漂亮。”但是呢，你们现在所有的路树移植移到台九，你移到那个你刚刚说那个是马太恩溪，谁看到啊？这个路树呢的维护相当不容易，这个百年树木啊，我们要养成真的不容易。然后这些树木你不会移植到这些空位吗？处长。谢谢潘议员哦。那这个部分，我想，因为当初公路总局他在台九线拓宽的时候，可能他这个路树的部分哦，他已经有先去做一些未来移植的一个规划。但是我想议员有提醒我们，就是说这个193线的部分，也可以将台九线的路树移植来我们193线来补植。我想后续跟公路局在拓宽工程的时候，我们会跟他来做一个协调协商，会主动先跟他们做一个洽商了、我希望这样了、横向的联系，我经常讲、中央住宅单位发包了那么多工程，然后移植了这么多的树，然后你移植到这个马太恩溪上，它是在哪里？防汛道路没有人看得到，那你把这些陈树移到这个地方来，我相信这是我们县民的这个荣誉啊，因为外面的人来看到你们花莲县的县树是这么样的漂亮，所以我想、你们在这边承诺的，我就希望这样做。还有另外我想请这个文化处的处长哈，那么那个处长你先请回哈。那么针对现在我们这个山已经解编了哈，那么相关的工程当然你们是着重在流花的补助，那流花的补助今年大概流了多少钱预算编列？我们跟去年的那个预算编列啊，是都有照去年的一个标准跟这个流花的一个面积啊，来编列预算。在今年来讲，应该是没有问题，都没有问题。针对六十担山跟我们的刺客山都没有问题了哈。我想我们县民大概我们的乡亲也听到了哈，因为本席在这边还要特别的啊，跟我们处长做这个互动啊。本席身为一个农业小组的召集人。那么针对我们流花的补助，我也谢谢我们傅昆萁县长，在我县长就任的那一年啊，我们第一年用质询的方式啊，我们县长承诺了之后，就年年都编这个预算。我要告诉处长哈、我们从原来刺客山的20000人，现在去年啊已经到达120000人，它是每一年的成长都是倍数的成长，现在刺客山将近有120000人。到那边去欣赏花，因为富里60担山时间公共设施做得好，现在将近
有200,000人以上，所以说带来我们这些观光的效益啊是非常的大。虽然短短的两个月多的时间啊，但是却创造了我们的商机。那么因此啊，我还认为编的这些钱还不太够，我也希望您能够积极的争取哈。尤其您过去在我们这个农粮署待过，在我们农委会待过啊，有相关的管道可以去争取一些经费哈，让我们流花的补助，包括我们所有田园的这些开花这些状况啊，是不是请处长您也承诺哈，能够做到？那么另外，我们去年那么带领着我们所有的农业小组的成员，到花莲县境内所有的9个农会去做拜会，那么去年有很多的主管都跟我一起去，那处长您参加了几个？你有承诺要像现在我们啊这个苗栗县啊，还是这个哪一个农会啊，他们有一个小农的市集，甚至媒体都做了采访，也就是现在我们的农特产品包括我们的有机都生产认证，最近我们花莲县政府去年10月通过的这个有机认证啊，都有生产履历，再加上这个有机的标示啊，带着农民到市集去卖，产生了我们这些农民的一个收益啊，因为少了中间的一个剥削啊，少了一个中间的一个利润啊，他能够直接受益。我想处长您是不是有几个规划，下半年度我们能够帮我们的农民带到哪里？是，这边先跟潘议员做一个说明哈，那最主要就是所谓的农民直销站啦哈，那农民直销站在我们花莲市农会这边有3个超市都已经成立，那这几年来农民直销站农民的一个收益啊，可以说是每年都在大幅度的一个成长，从刚开始成立。